所以在这部戏当中，你们俩的对手戏多吗？就也不少。对，嗯，就是我们俩对手戏都是一些很经典的戏。哎，怎么样经典？来分享其中的一两场。就是我跟丁哥的戏份就是有关于亲情方面的。嗯，对，亲情都有关系。对，就是思追会回忆起小时候的一些东西，然后会对吴叔叔有熟悉的感觉。哦，嗯，所以你们俩对戏会笑场吗？嗯，这还好。对，嗯，还好。繁星会不会是我猜测没错的话，你会是笑场次数比于冰要多一点点的吧？哦，对，我会比他多一点，多一点，因为我笑点挺低的，然后就很容易被逗笑的那种。是，所以以你的兵哥会经常在片场逗你吗？就他有时候说冷笑话，我都会很觉得很好笑的那种。啊，所以于冰，你很喜欢说冷笑话？就是有的时候得看灵感，有的时候灵感来的时候可以来他一两个。啊，是，那很厉害哎。也没有，现在有灵感吗？就是无聊。现在有灵感。现在那个灵感还没有到这边，他可能还在这边。还没有上来，要酝酿一下是吗？还没上头。好。